有了爱，就不自私。爱与美，让人们始终真诚，始终善良。爱没有种族歧视，没有宗教藩篱，没有立场对立。爱没有冷漠疏离，隔阂排挤，也没有仇恨破坏。爱与美的力量，足以打破各种高墙，不再互相指责谁对谁错，并扭转我们过去的贪婪与傲慢，让全体人类携手同心，共度难关。大自然母亲在轻轻召唤，我们都是大自然的孩子，我们与大自然家族的所有成员都是一家人，隔着海洋，隔着高山，我们可以感受到远方的苦难。许多人因为灾难而失去家庭，失去亲人，失去工作，失去生命，失去生存的尊严。我们的家人正在承受着痛苦。让我们伸出援手，从改变自己为起点，并且开始用爱改变世界。全球的灾难，我们一起面对；全人类的困难，我们一起承担。任何时候，我们都要同心相应，用爱让我们的生命充满正能量，展现最美的笑容。讲爱的话语，回应着世界的各种美好；实践爱的行为，回报世界给我们的各种感动。爱你的父母、兄弟姐妹，爱所有的家人，爱你尊敬的人，也爱你不爱的人，去爱那曾经让你受伤的人，爱你的邻居，爱你的国家社会，还要爱不同种族国籍、不同宗教信仰的人。当爱回小向大，转小爱为大爱，化小美为大美。爱有多大，心就有多美。有爱就美，心美一切都美。您的爱更高更深，利他行动就会无所不在。大爱之广，无远佛界，无执无着，爱无所不在，最善。大爱之深，爱到深处，无为无心，爱不失自然，最美。大爱之高，无我无私，去分别相，回归赤子，最真。爱温暖人间，美点亮整个世界。无私的爱让人感动，单纯的美让人安心，高贵的爱令人尊敬，善良的美让苦难消失，超然的爱与美让全人类大团圆。祈愿地球上处处充满着爱与美，在走过风雨岁月之后，我们一起迎接幸福美好的到来。